剥壳鸡蛋，你会想起啲乜嘢呢？会唔会系某个牌子嘅护肤品，去形容咧大家又白又滑又有弹性嘅肌肤啊？如果你剥开一只鸡蛋壳，见到只鸡蛋系咁嘅样嘅话，你又会点谂呢？嗱，我哋平时咧食鸡蛋，通常就分蛋白同埋蛋黄啦。蛋黄顾名思义就应该系黄色噶嘛。不过最近咧有一个泰国嘅男子买咗一只血红色蛋黄嘅鸡蛋，哇！佢觉得恐怖到咧，饭都食唔落，即刻影咗相分享到网上边，问下大家点解我只鸡蛋咁得人惊，成只血蛋咁样样咧？冇错，呢只鸡蛋睇落去咧系有啲得人惊，咁但系其实咧冇坏噶。嗱，呢一啲带有红色所谓血块嘅鸡蛋咧，就系因为母鸡喺生蛋嘅过程入边血管破裂，咁而亦都有血液咧渗入咗呢一个卵入边。咁而虽然睇落去有少少恐怖，可能会令你有啲反胃，但系唔会影响人体健康，可以正常咁食嘅。而且血蛋出现的几率呢其实是很小的，所以大家无需要太过担心了。食杀蛋遇症血蛋，可能会令到你有少少觉得有心啦。但是呢，其实如果你喜欢食皮蛋的话呢，就真的要小心哦。嗱，皮蛋口味独特啊，有啲人就好中意，咁亦都咧有啲人就话系全世界最核突十大食品之一，唔知道你系边一种啦。中意食皮蛋嘅人咧，咁有阵时咧就会可能系当配料啦，有阵时咧就咁剥咗壳之后就会直接食。但系最近有一个台湾嘅男仔，咁佢咧食皮蛋嘅时候竟然灼伤咗条脷啊！他在网上发文分享自己的惨痛经历，亦都引起大家的热议了。为什么吃皮蛋会辣亲条脷的呢？莫非这只是火焰皮蛋？其实呢，这个就是跟腌制皮蛋的原料有关。做皮蛋的时候就会用料泥。料泥呢，就是里面有一些纯碱和石灰的。如果制作过程的时候用得太多的话，就会很容易令到皮蛋变坏。而当蛋壳破裂的时候，又或者储存的时候太长，都会令这些料泥入面所含有的刺激性化学物走进去只蛋入面，跟住到你直接食的时候就会对口腔造成伤害的了。所以有些人亦都说，食皮蛋的时候如果你突然间觉得很辣很辣的话，要即刻检视自己的喉咙、食道和肠胃科，看看有没有异状了。想睇多啲有趣嘅新聞，快啲订阅我哋嘅 YouTube 频道啦！我哋可以有更加多嘅 plastic 胶士的报同大家分享。